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卫战》。今天来到节目的嘉宾们，他们究竟遇到了什么样的情况？我们先来认识一下今天的两组嘉宾，有请，欢迎你们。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，裘先生，39岁，来自黑龙江乌农；苗女士，42岁，来自黑龙江乌农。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你现在的婚姻状态如何？一塌糊涂，满地鸡毛，就是天天总是吵。这家我也不要回去了。我们长期分居，自从老二出生以后，这个家他不管不问，现在有他和没他都一样。你最不满意对方什么缺点？嘴碎磨叽，没事找事，没有担当。他太小心眼儿，不负责，不爷们儿，不拿我们娘仨当亲人。你今天来的诉求是什么？我要求他来市里和我们娘仨一起生活，否则这个日子就没必要这么耗着了。城里的家也是家，农村家也是家。我要求他就是偶尔回农村帮我照顾父母、照顾家。如果他不回农村的话，这婚姻不过也罢。你们现在是分居状况是吗？对，现在属于是分居。结婚多少年了？结婚18、19年了。分居了多久？为什么分开啊？分居了将近5年吧。我家老大吧，从小是我父母带着，完了在市里陪读。我和他在农村的种地，再加上做个小买卖。要了老二之后呢，我农村地里活也干不了，所以呢，我俩研究他让我上市里陪着老大，再加上带着老二，就这么的。我在市里了，他在农村，但是我俩感情是一直都挺好的。就将近4年前吧，我婆婆完了之后出现了一次意外，我俩就是大吵了一架。因为吵架嘛，所以呢，我俩就办了离婚证。你俩现在其实是离婚的状态。我俩已经把证给领回来了。又复婚了啊？对。那当初什么事情就严重到非得办这离婚证啊？是因为他母亲出了一次意外，出了一次车祸，他为了他母亲，他把责任呢推到了我身上。完了之后呢？不跟你有啥关系啊？是没关系，但是后期的事是怎么回事呢？我母亲住院了，需要照顾。我有2个妹妹，他们相互照顾，她不去，因为孩子小。完后期吧，也不用她照顾了，就是家里需要她做饭啥的，就是农忙嘛，在家养牛。完结果她还不回来。所以因为这事吵起来了。在那个时候，虽然说办了离婚证，完了之后我们妥协了。我要回到农村呢，又照顾他们，照顾了1个多月。但是市里呢，因为我家老大，我父母呢年纪大了，我们也分开了，父母也没法照顾我家老大了。就那样，我又回到城市照顾我大姑娘，陪着我老姑娘。刚开始的时候吧，他还给我们抚养费，但是没拿那么多。中间呢1、2年呢，他这抚养费呢，他就陆续他就不给我拿了。到什么时候呢？我俩复婚的呢？就是说的在头些日子吧，因为我大姑娘马上高3了，开了一次家长会，老师就这么说的，就是家里不管说有什么争吵，夫妻有什么矛盾，千万不要影响孩子，因为我俩办的离婚手续，孩子知道，再加上我俩这日子还过得还行，挺好的。完了之后呢，我俩就把这个证给领回来了。没想到把这个证给领回来的时候呢，他就是来市里了，看我们娘3个。在当天来的那天晚上，我大女儿10点多钟放学回来的时候呢，就是说门上贴了一张纸条，欠水费的纸条。我女儿说她妈妈欠水费了20多块钱。我就把那个水费条呢，我给他了。我说你把这个水费交了。就这个时候他说句啥，说的这个水费跟我没有关系，为什么让我交啊？你说这话的话，这不就是我们娘仨跟你没关系吗？所以现在呢，就是怎么呢？他水费、电费都不愿意给我交了，不单说的抚养费不给我掏了，水费、电费都不给我交了，还守着孩子面说。所以我就觉得。就是虽然我俩把证领回来，我想他是跟他好过日子，他就把我当外人，不当一个亲人，所以这个我实在是我接受不了了。当时不是这种情况，我不是说不给他交，因为是手机软件交嘛。我说你自己也觉得交啊，我不能总是我一直交，我有时候忙，可能手机没有信号，交不了，我是这么说的。我承认我是不会，你明知道我那个手机的软件我什么都不会，反过来之后你还为难我，让我自己交，那你不说的话太难听了。我说我是不方便说你得学会交，是不是？但这话前提是不是这么说的？但是抚养费的问题，每年不再拿吗？只不过这2年拿的少一些吗？拿少是因为什么？种地和养牛挣钱少了吗？所以说我拿稍微少一些。你这2年挣的不也多了吗？所以说这东西你能怨着我吗？你是这家里的男人，你是2个孩子的爸爸。再有了，你刚才那是我跟你将起来了之后，你后耳说的啊，你得学会这软件，你不这么说的吗？但之前你不是这么说的呀。之前你说的这个水费我凭什么给你交？我为什么给你交？你不这么说的吗？这个事儿吧，哈，其实是个小事，20多块钱。
但是这妻子就觉得这已经心不在家里了，不上心了是吧？对，因为他的那个所有的费用他不承担了，因为2个孩子，一个上幼儿园嘛，一个上初中的时候，所以费用稍微有点高。完了，刚开始的时候他拿了2、3万，但是后期呢不拿了，今年呢连水费电费他都不交了，是因为这个。哎，我问一个比较细的问题啊，你们离婚的时候，财产分了吗？分了，属于是在那个市里，我有一个房子，他有个房子，但是我那房子呢稍微有点贷款，他那房子没有，是全款的。完了之后，我和2个孩子住在他那房子里头，我那个房子呢是我父母住着的，因为我那个房子的时候是我父母花了9万块钱给我。掏了9万块钱，所以如果是离婚的这个状态哈，过去这4年的水电费付吗？啊，他付着，一直付着。哎，那人做的不错呀。但是抚养费他没掏啊。这4年你对你丈夫这么不满意，那你干嘛非要为了女儿高考就假模假式的把这婚复了呢？你复他干嘛？有什么意义呢？复这婚呢是为了就是2个孩子，就是对他们我稍微还是有感情的。完了之后呢，为了2个孩子，不想让2个孩子呢成为一家庭的孩子。这个不对。本来这一家4口，爸爸妈妈离婚了就离婚了，相安无事的吧。这老师说有什么矛盾千万别当着孩子，孩子要考试了。老师说过你回去复婚吗？啊，没有，这个事儿老师不知道。所以您回来就复婚，复婚之后就为一水电费20多块钱当着孩子打一架，您这婚复了不如不复啊。本来没矛盾。对，本来挺好的。我就寻思这个。婚如果要是复了嘛哈，完了之后我们就踏踏实实在一起好好过日子，就是以前的事儿呢也就那么过去了。那怎么就因为个20块钱就打到不可开交？是因为我现在我的收入低了，我孩子的抚养费我也承担不了了。完了之后他是有钱不给你们付，还是就没钱？他有钱，他不给我付。我认为他挣的钱呢，他这么多年没给我们娘仨掏抚养费，是因为他把钱给他父母花了。孝敬父母是每个人该做的呀。但是我1分没捞着啊！他1年收入20多万，连我们娘3个抚养费都没有吗？一点都不给吗？他没有这个责任，他没有这个义务吗？钱呢？都给他，这给的只不过是少一些了。他就是认为我不给他，我父母这块基本上我都不给他们花钱，他们都给我倒挂。等一下，你给我拿多少啊？你跟我说给我拿2、3万算拿吗？我2楼我有个房贷，一个月交个1000多，1300多，将近1400。我还有养老保险，养老保险1200多，将近1300，再加上老大一个月最低得7、8千，老二还得3000。你算算，我不吃不喝吗？这1个月下来1万多块，你这正常，你这点钱你能够吗？那每年我不都给你拿个少说的也得4、5万吧？我们那时候还有哪块还有点地，完了之后1年还包出2、3万，那2、3万就定做还房贷了。你给我拿啥了？稍等啊，我听明白了，这妻子啊离婚4年，其实她没当离婚。注意，你该给我拿的钱，第一个，我那房子1个月有1000多块钱房贷，那不是您的房吗？离婚之后跟那有什么关系？你应该给我拿。第二个啊，我的养老保险你不给我拿行吗？注意，这是前妻的养老保险，前妻是个成年人。就是您刚才理所应当的提这些要求的时候，我就判断一个，您压根儿没以为这离婚是个事儿啊。对，我就是你看，因为我们之后和好了。你觉得是离婚了，我觉得是离婚不离婚，你都该给我拿。所以女士，咱们先明确一个事实好不好？我再跟您确认2个问题啊。第一个问题，离婚的时候这家里的财产分了吗？啊，没分，钱都归他了。不给你一部分钱吗？不给你9万的吗？那怎么说没分呢？你怎么撒谎呢？你啥时候你给我钱了？你给我啥钱了？你说你留这个房贷啥的，你说把这个养老保险钱不都是提前预支都打到卡里头了吗？不是，我问一下子，你能不能不撒谎啊？你啥时候给我钱了？就刚开始头1年的时候，刚才我不承认了吗？这抚养费啥的你不掏点吗？你不是没掏，但是之后你不是没掏吗？就从来这账就捋不清。你能不能不在这说瞎话呀？我爸和我妈给你拿了那么多钱，不管是什么场合，是咱俩在的时候还是别人在的时候，你从来你都不承认。你现在你说说，我跟你说，从打咱俩结婚一直到现在，我父母给你花了多少钱？你爸和你妈为我付出多少了？再有这么多年挣的，你不都给你爸和你妈花了吗？还有你妈出车祸，你把责任赖在我身上，好像是我开车给你妈撞了似的，不都是这样想的吗你？咱一个一个说。先生，你这岳父岳母给你拿钱了没有？拿了，但是我父母也拿了。我先说一下子啊，就说的我结婚的时候，娘家就给我带了3万5，那时候陪送的，在18、19年前，那时候农村就是很穷。他父母呢是给我盖4间大瓦房，但是我跟他父母在一起生活。他父亲呢是给我拿了1万，完了之后给我3头牛。他父亲欠了10多万块钱账，我还拿了3万块钱给他们还账。我说等到时候得还我。他爸爸不承认，他妈妈这3万块钱在陆续5年之内才把这3万块钱一点一点给上我的。再有呢，完之后3年之后呢，我俩就离开这个砖房了，就买了一个门市房，我俩做买卖了。做买卖的时候呢，得投资几番。那时候我母亲又给我拿了10万05000。做买卖缺钱的时候，我母亲
又给我拿了3万。之后呢，我们又上那个哪儿做买卖的时候呢，我又从我母亲手里拿了钱。再后来呢，买卖不做了，我俩就买了一台小轿车。我父亲呢说给拿5万，但是车比较便宜，我父亲来气不拿了，但我母亲给我拿了1万块钱。拿没拿过？他这个说的吧，我家这个就记性特别好。又不承认，真好。我就问你拿没拿过？我承认拿，但是拿多少，我具体多少我就忘了。我还没说完呢。完之后再有呢，就是说我买那车的时候呢，给我拿了1万。反过来之后，我说你妈给拿多少啊？我俩上车的时候就这么说。他说啥啊？这是你偷摸给你妈的钱吧？你妈给你拿的，还说这么一句话。作为一个男人，这就是他应该说话吗？我那你妈给拿呀。他回到家里的时候跟他妈说了，说妈，我们买车了，你能给我拿点钱吗？他妈连声都没吱。完之后转身呢，我俩就走了。就是这老太太连话都不说，她自己还承认呢。哎，苗女士，我听起来你们过去付的这些钱，不管是谁的父母出的，谁的父母拿的，是为了让你俩能好好过日子，你们这一家4口能过下去，对吧？是不是？你爸出钱给他，也是为了你们好。对。那咱今天复婚了，也是为了好，准备怎么就以后过这个日子算是好呢？提要求嘛。你老犯旧账有什么用呢？我现在要求就是想让他回到市里和我们娘仨一起生活，并且承担我们娘仨的抚养费。他回到市里边怎么跟你生活？回到市里他可以工作呀。他在农村，他一直找借口，都说他养牛，现在种地他不挣钱赔钱，没给我们拿钱，他手里分文没有。那我说他给他父母花，他不承认，所以他可以。又回到钱了，怎么听着还是前后不到20秒，你的话题主题又回到钱了。苗女士，我问你一个问题啊，你当时跟这个老公结婚的时候，你看上他的是什么呀？我就感觉听他说话还行，过日子还行，比较认干。啊，就肯干活，肯赚钱，肯赚钱啊，对。哎，刚才你太太说了啊，就希望你回到城里打工，多赚点钱，跟他好好过。好好过倒能好好过，但是回城里是够呛。我现在投资这养牛，投资挺大的，设备投入挺多的，我不能说走就走。再说还有我父母需要照顾，我得说给我时间，得慢慢来。就是我建议是啥呢？城里和农村两不耽误，他偶尔回农村，我偶尔回城里，这样的能把生活打点更好一些。我问一下，你为什么要跟他复婚啊？你有没有考虑到，你跟他复婚以后，你就要面对一个每天跟你讲你曾经欠我爸我妈多少钱，曾经你欠我们家多的情分，今天你应该给我多少钱？为什么你不给我钱？你为什么还要去养牛？你现在就应该把牛全卖了，你来到城里来，给我们娘仨出去工作去，然后把钱用在家里。其实这个我想过，其实怎么说，我就已经麻木了，就是这东西吧，耳濡目染的，就是这么18、19年也就这么过来了。我一直在问一下，您觉得自己可爱吗？在他面前不可爱。您觉得您在他面前不可爱是吧？对。他是基于麻木了，他在感情上是麻木了，他基于我是孩子的爹，这是伦理；他基于我就应该回来，这个是道义。他跟你复婚完全不是因为你可爱，所以咱能可爱点吗？我怎么可爱？他不回来，他不是因为牛和地，他现在牛和地都已经不挣钱了，他自己说不挣钱了。他不回来因为什么？因为他爸和他妈，因为他父母。有问题吗？有。有什么问题？第一，那我爸和我妈，我也是他们亲生的，那我没说天天守着他们，我养着他，孝顺他。再有了，他爸和他妈又不是7老80的，又不是走不了道了，挣不了钱了。他爸和他妈那时候，我跟你说，我俩闹离婚出车祸，才50多岁，他能自理，他能生活。他妈现在也能自理呀，他爸也能自理呀，不是不能自理呀。一个是说要赡养父母，一个说是要抚养孩子，这2件事都对，但怎么就在你们这个家庭当中就对立起来了呢？来，我问几个问题哈。第一，你告诉我，他的父母，尤其就你的婆婆，需要他照顾吗？现在不需要。现在不需要。对。4年前需要不需要？4年前只有那2个月的时候需要。丈夫回答一下，是还是不是？先期是他说对，但是现在现状是啥呢？我得守在我父母身边，比如说他有个，比如他脑干受损，我必须他身边得有人啊。你妈妈受伤了，有後遗症是吗？对。你的父亲不能照顾你母亲吗？我父亲吧，他腿折过，就是他现在就是走道有点瘸，比如说洗浴做饭啥的，他就不算太擅长。你在家做什么照顾你父母的事情了？就是偶尔帮做饭啥的。偶尔啊，因为我母亲她经常谁在做饭？我母亲。我母亲。你母亲做你的饭吗？有时候带出来。什么情况下你给母亲做饭？她就是糊涂的时候，我就得给她做。啊，她是闲着的时候。那1个月能给母亲做几次饭？忙的时候也就是3、4次。那好，1个月30天，27天是母亲给你做饭，到底是你照顾母亲还是母亲照顾你啊？就是忙的时候基本上是我母亲在照顾我，说实话。哦，所以说你母亲不仅能够自理，还能够照顾你，对不对？对，清醒的时候行。好，你的父亲需要你照顾吗？我父亲倒不用我照顾。
那请问你为什么4年你不回城里去看他们呢？但是前提有个前提，我父亲他有那个季节性的哮喘。你不要总是把季节性的或偶发的作为你不回家的一个理由啊。我问一下吧，你们夫妻俩之间还有感情吗？有感情。因为如果我说没感情的话，我的复婚就不成立，然后继续让他花钱就不成立。感情在哪儿啊？一点都没看见。对，他在家不愿意过来，有一个最起码的原因，他妈妈还能给他做个饭，就舒服吗？回家还是？就是怎么呢？他现在就是把所有的爱都给他父母了。未必，他在家可不是照顾他母亲的，他1个月就做3次饭。是父母爱他，所以说他爱没在他父母身上。你越这么夸口若悬河的指责他，他越不会回来，因为在你这儿得不到温暖。他为什么不想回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他为啥不想回来。不是照顾父母，我又不是不给他饭吃。您的敌人是谁呀，苗女士？他父母。您的敌人真的不是他父母，是他吗？你的敌人是你自己，你在自己把自己往绝路上带，你可爱吗？他为什么不愿意回来？他妈妈不糊涂的时候还给他做饭。你是复婚了，你复婚除了跟他要钱之外，你有别的需求吗？你告诉我。有啊。什么？在家里没有男人呢，那不是过日子。你让他在家干嘛？在家里头，最起码在家里我有男人呢，我有丈夫，哪怕他没有，你没有，你记着，那个男人，你这么多年你就给了1年的钱，剩下那3年你给过我1分钱吗？你都把他否定了，他就是一边被你否定，一边被你骂，一边要给你认为该给的钱。你们也是夫妻吧？年轻一点哈。是。就他们现在家里这个情况啊。你们觉得这个男士应该到城里跟他一起生活吗？还是女方应该回到农村和自己丈夫一起生活？我觉得大哥也没办法，就是父母那个啥了嘛。就是大姐这边的话，我觉得咋就没办法？他家父母都能自理啊，还能给全家做饭呢。大哥的这边父母不是有那个后遗症嘛，留下了。就你是支持大哥的，你就在农村待着是吧？对。就如果你是大哥。你们也会是这个样子，2地分居是吗？对，这个大哥跟我老公一样的，什么都是向着他父母。如果说我跟他一起回去了，也会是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我就是觉得大姐一个人过得还是比较好一些，维持现状是吗？对。啊，咱也听听老师们有什么建议啊？太惨烈了，怎么会这样子？姐，你太不招人待见了，真的。你第一次既然赌气跟他离婚了，后来你就不要再去跟他若无其事的和好。你要知道，你做的每一个决定都是有代价的，你要付出代价，对方也要付出代价。一定是你过得很不开心了，很不快乐了，很不爽了，你才会想跟他离婚。你并没有给他设置任何的门槛，结婚离婚对你来说，我感觉好像儿戏一样，这个是很可怕的一件事情。不管是男的还是女的，你不要在婚姻里面有一种这种恩情培养的概念。比如说我们俩结婚的时候，谁付出多一点，或者你拿这个东西跟他一直叨，你们俩已经结婚，刚说19年了，你不可能让他一直以一个说我是你的恩人，或者我对你有恩情，我的父母对我们的婚姻有恩情，拿这个东西一直讲，一直去压迫他。头2年也许可以，3、5年了乏了，5年以后这事儿已经不管用了。所以不论你怎么咆哮，你怎么发泄，你看他就是以不变应万变，因为在他心里你说的这些话他已经认不下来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过了有效期了。还有一点是什么？就是在明知道对方做不到的情况之下，就别吵吵了。他已经明确告诉你1、2、3我做不到，你在这一直在这嚣张跋扈的说，哎，你应该怎么样，你应该怎么样。对不起，他不应该那样，因为他做不到，他的情况就是这个样子。认清现实，脚踏实地。然后让自己身心健康。我先对男方说一下哈，我问问你，你对你太太还有感情吗？18、9年了，说没有啊，是瞎话，多少有点。如果今后还是这种状况下去的话，你觉得你能接受吗？就是他得做略微改变吧，我能接受。他的妈也是妈，我的妈也是妈，就尽量平衡一下子，完了把这家维护的团圆一下子，我就能接受。毕竟2个孩子都挺大的了。好，男方我觉得这一点比女方好，他知道你的妈是妈，他的妈也是妈。那么我现在说一下女方，你一定要明白爱情是什么，不是只是索取。首先你要付出，你要知道自己身上的责任是什么。
你现在对你公公婆婆的态度，你就可以影响你的儿女，今后你的女儿有可能就会这样对待你。那他心里只有他父母，他现在没管他儿女。他有他父母有错吗？没有错。站在您的立场上，这个苗女士，我跟您说这么几件事儿。第一件事儿，你丈夫不怕再跟你离一次，他愿意复婚，不是因为他对你有多深厚的感情，他对你的描述是我早麻木了，有没有感情多少有点吧。他现在跟你复婚，是因为他觉得应该的，我得管我的俩女儿，但是呢，请你不要干扰我现在的生活状态。我们已经离了4年了，我们现在是复婚，所以你丈夫提的方案很客观，我在家照顾我的父母，我呢只要有空，我们来过一家4口的日子。他没说出来的是，我每个月能有多少空来过一家4口的日子，这个我的承受能力有限，因为我只要到了城里，面对我这个妻子和我这2个女儿，俩女儿挺好的，我的妻子就会开始，你该给我多少钱，我不管你有多少钱，你该给我你不给我不管你有没有，该给的你不给你就是废物。你欠了我多少钱？当年我妈妈第1笔给你多少，第2笔给你多少，第3笔给你多少，我妈妈都没跟你算，我得跟你算，你欠我的。所以你的丈夫呢，对于这种相处状态，他每个月可能承受力有限，每个人承受力都有限，但是呢，你又不够有志气。你要真有志气的话，当初离了，今儿复什么复啊？今天复婚是因为我收入少。对，我现在要告诉你的是，你的丈夫不是因为你可爱回来的，他不怕再跟你离一次，他现在是在咬着牙承受着。麻烦您让他好受点儿，麻烦您让自己可爱点儿。哎，苗女士，你能听明白任老师这么苦口婆心、掰开了揉碎的跟你说，你能听明白吗？是为了你好，哎，就你所有的这个行为模式哈，都是在内耗，而没有实际意义。你没发现吗？你叫得再高，你老公改了吗？听你的吗？你说咱嚷嚷2句，或者是跟机关炮一样的训他一顿，他听了，哎，我觉得这个也算有效沟通，哪怕你用了不好的情绪，对吧？他有结果，你实现了什么结果呀？什么结果都没有。对呀，那你既然你想好了一个生活的模式，你认为是合理的，当然刚才老师们也都说了，该孝顺的时候孝顺，该照顾子女的时候照顾子女，这是需要平衡的。那在这个前提之下，我们想要的人生是什么样的？一家4口在一起，我觉得这个没毛病。这个阶段孩子们上学适合在城市里，那我们就2头兼顾。未来你说孩子们都上学了，老人身体不好，咱再回农村，我觉得这都是可以商量的。但是你想清楚了你的人生要什么样的模式，你得用真的是能达到目的的方法去做事儿啊！你现在达到啥目的了？我看你这一生挺失败的，你想过自己去调整吗？想过。对呀，我得了一身病，得了一身怨气。对啊，你除了怨气，你没有志气，没有骨气，没有傲气。我如果是你，特别简单。既然现在你无暇顾及，什么老人也得天天床前伺候，2个女儿也得培养他们上大学，你没有能力的话，那咱顾一头，但是事儿做了，话要会说，情要到。我老问有没有感情，有没有感情。如果我们能力做不到的时候，我们拿情感去多付出一些呀。常常对父母嘘寒问暖，关怀一下，有时间就去看。你老公心里能不高兴吗？我做不到。你看，那你做不到，你就别想着说，老公你得跟我在城里过，你得对我好，你得疼孩子，你得经常跟我在一块儿。他也做不到。丈夫，我觉得你做的也不咋地。你别说你孝顺，我认为你真的不是真孝顺，你是因为在父母身边你舒服，他们不会埋怨你，他们不给你压力，甚至你那个有后遗症的母亲还天天做饭伺候你。你在这点上不是一个真孝顺的好儿子，我觉得你作为丈夫也是一个不合格的丈夫。你的老婆在这个时候40多岁，带着2个孩子，又是高考的大女儿，小女儿那么小，她就是需要有个男人能够支持她。我觉得你就没有支持她，你全部都是逃避在自己那个安乐窝里，和你的牛在一起。再说你另外一个重要角色，父亲，这俩女儿可真是你媳妇儿带大的呀。所有你重要的3个社会角色也好，家庭角色也好，我觉得你都没有做好。如果你没有这个能力，我认为你还不如放手。
你绑着他干啥？你绑着他不就因为将来你还指望俩闺女给你养老吗？所以如果我们婚姻当中都能够做到既让自己愉快，也承担自己该承担的责任，做好自己的角色，我觉得都能过下去。你就没有承担好你的角色，所以你的妻子从一个原来愿意承担我一个人养2个孩子，婆婆出了车祸我也愿意照顾，虽然照顾的不愉快，到今天变成一个十足的怨妇，你占60%的原因。所以你也反思吧啊！你们如果还想在一起过，既然都复婚了，我觉得都各往前走一步吧。你咬着牙把你该负的责任负起来，她就不会成为这样一个怨妇。而咱今天成为怨妇的这个太太，你稍微往后退一步，把自己的日子过好。你大女儿都马上高考了，你来这儿吵架，你咋想的呀？我先说2点，我先说一个误解，再说一个真相。误解是什么？你们俩之间的误解。4年前，妻子以为不是离婚，我们没有离家，我们就是生气吵架。对。但老公已经觉得离婚了，我可以什么都不管了。真相就是你老公对你没有爱了。所谓照顾父母就是一个借口，所以说你还傻傻的跟这儿等呢，还觉得哎呀他这不对那不对，他根本就已经觉得已经离婚了，我不是你老公了，你为什么还拿老公的责任来要求我呢？要求我给家用，要求我回来，人说我们已经离了，你不明真相。所以老公啊，你占尽了便宜啊，你知道应该给他什么的，至少在钱方面我们要给足人家嘛。如果说你们真的想各自再往前一步，先建立起一个正常沟通的桥梁，好不好？我们先都去认定一个事实，就是我们之间还有没有情感，还有没有爱。如果有，我们再去谈很多的事情，好不好？别一句话说，哎呀，他记性好，记性不好都忘了，就能抹杀自己的那些自私自利的事实。来吧，妻子也别哭了，咱坐下好好想一想老师说的话，好吗？我们也看看这对小夫妻他们有什么问题。先生，你也思考一下啊，你可不是做得好了，你妻子这个态度不好，但是你虽然态度好，你做的也不好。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，马先生，25岁，来自青海，服务员；沈女士，23岁，来自甘肃，待业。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？他有什么缺点？没责任感，没边界感，没担当，疑神疑鬼，大手大脚。对婚姻的顾虑，抛弃矛盾，沾花惹草，不尊重人。他不能回家和我照顾我家人。哪些事让你没安全感？生活没保障，啥都向着他妈，还要照顾他全家。他就爱离家出走，永远长不大。矛盾挺深呀，对吧？我看你们列出来对方的缺点，已经是婚姻当中最严重的问题了。我们来这里的诉求就是缓解一下我们2个之间的感情，还有抛弃矛盾。那时候我们刚认识的时候是在西宁那边，在饭店里认识的。他在干服务员，我在干后厨，就那样在一起了。有一次下班回来了以后，他就一直对手机傻乐呵，趁他不注意的时候把他手机抢过来，我看了一下。结果我发现他跟别的女孩子在聊天，说的是我喜欢你，我想跟你在一起。但是他跟他回的是我有老婆了，你会不会介意呢？这后半句开始，前半句听完了就觉得特别棒。对，我有老婆了，你介意吗？不，你啥意思啊？你这转变太大了。当时我也只是想开个玩笑，然后就给他说，你介意吗？然后那个对方不介意的话，你打算干嘛？对方要是说不介意的话，我也会跟他说我介意。他问完说你介意吗？对方女孩怎么回的呀？后面的话我也没看，然后我就跟他吵起来了。吵起来了以后，他跟我说他再也不会了，但是他老是走出晚归的，就是发现他有问题。后面到的话，我就晚上看了一下他手机，结果我发现他有别的女孩子的合照。什么样的合照呢？他后面那样坐着抱着他，就那样抱着。我解释一下，因为那个女孩是我们店里的一个客人啊，然后他就来跟我要我微信，我就没给他。他后来要了几次，我还是没有给他。然后有一天他跟我说，要是我今天晚上不陪他去吃饭的话，他第2天就要来投诉我，就没办法嘛，我也害怕丢了这份工作，然后我就只能陪他去吃饭了。然后那天晚上吃饭的时候，他跟我说什么他失恋了之类的话的，然后当时他也喝
喝了点酒，一个人放在大马路上，我觉得不放心嘛，我就把他送到酒店里了。送酒店这事儿，姑娘知道吗？送酒店这个事情，我跟踪他了，结果我发现他跟那个照片上的女孩子先去吃的饭，然后去酒店了。所以他刚才说的话是因为已经被你发现了，所以没办法跟我们先招一遍，是吧？你跟那女客户呢，怎么处理的呀？那女客户我就放在那个酒店以后，我就再没管她，我就直接出来了。出来之后就是刚好碰到她，她就问我你在这里干嘛？我就说刚好我陪女客户。你是把她送到了大堂，还是送进了房间？我是先给她开了房嘛，开了房以后我就让工作人员把她送上去的，我自己就没上去。哎，那你抱着她的照片是怎么回事啊？那个照片是她那天晚上非跟我说要跟我拍一张照片。你是当我们都傻吗？简直满嘴胡说八道，满嘴跑火车，上来就不诚实。没事，先记着，你再说。然后后面我发现我怀孕了，然后他直接给我来了一句打掉吧。后面到头我说我不想打掉，他说的现在的工作没什么稳定的，年龄也小，就是找借口。然后我就是一直强硬着，我就是没打掉。哦，那生下来之后呢？回到他家里去了，他妈妈照顾我月子。起初这月子里还是挺好的，我感觉。婆婆可能还是觉得大孙子抱回来了啊，还这1个月月子里是不错的。对，出了月子以后，然后我婆婆就让我干农活，家里活那些全部让我一个人干。然后有一次我就跟她说，我不想干农活，太累了。我想去打工，然后他有点生气了，他跟我说：“你一个二婚女，你有什么资格在这里跟我提要求？”为什么是成二婚的话，是因为我没认识他之前遇到一个男孩子，也是办了酒席的。我们那边办了酒席的话，也算是结婚了。这件事儿你跟你现在的这个老公以前说过对吧？对，但是没有跟婆婆家说是吗？对，没有说。所以你俩吵架把这话秃噜出来了，让婆婆听着了。对。隔天我婆婆就给我找茬说你做的饭怎么那么不好吃，然后我就回了一句我怎么做的不好吃了，我之前做的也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他就跟我说你一个二婚女，你在这里跟我顶什么嘴啊？就自打婆婆听你俩吵架，发现知道了你是二婚之后，对，就鼻子不是鼻子，眼不睛不是眼睛了。有一次就是我收拾房子，我全部收拾干净了，结果我婆婆就冲进来说你怎么还没把地扫干净？我说我已经扫干净了。她跟我说你一个二婚你怎么连房子都不收拾不干净呢？我就是因为为了孩子去考虑，然后我就什么话都没说。她下班回来了以后，我就跟她说了这件事情，然后她去跟我婆婆去说了。那所以每次你跟婆婆有冲突的时候，其实你老公还是会跟你婆婆说两句。扫地这件事，然后我去问我妈了，我妈给我说的是，那还不是因为她没有洗我弟弟妹妹的衣服。怎么没洗呢？我那时候是不知道，那时候我婆婆没拿出来，然后我就没洗。然后我就去跟我妈说了，要洗的话，这个衣服你自己洗。你要是不洗的话，你就放到让她明天来洗。我妈说可以，那就放到明天让她来洗。那我凭什么老是去洗你弟弟妹妹的衣服呢？我们那边女方结婚过来的话，就是帮我弟弟妹妹洗一个衣服，我觉得很正常，不过分。还有一次就是我们俩在一起看电视，我公公就是来我们那个房子里跟我们说，让我们出去找工作，我就说可以。然后我公公就说了一句，工作都要交给他来管，不要交给我来管。如果说交给你来管的话，你带着这些钱跑了怎么办？除了干活也没有财政权，自己手里还没钱是吧？对，我那时候想买个头巾，然后我就是跟我婆婆一起去逛街了，跟她说了这个头巾挺漂亮的，我婆婆就说了一句：“你一个二婚女，你有什么好打扮？”这怎么变口头禅了？我真受不了了！你这婆婆怎么什么事儿都因为你二婚说事儿啊？就是口头禅，她那。会不会她说这二婚女你不配买一头巾，是这意思吗？对。这换成谁也受不了，是不是？然后我就一气之下，我就直接到兰州那边去了。那个时候我还在工作嘛，我爸跟我说：“哎，你媳妇儿跑了，你回来一趟，咱们商量一下，你这儿子该怎么办？你这孩子我也不知道怎么弄啊。”说，然后我当时就回去了。我回去了以后，我就给我妈问：“哦妈，你帮我带一下这个孩子吧。”然后我妈给我说的是：“哎，你这个孩子我不带，是你自己的孩子，我凭什么要帮你带孩子？”这说的也没错。我妈说完之后，我就觉得，我还是去把亲妈找回来带还是比较好的。然后我就去了兰州找她了嘛。跟她见面了以后，在兰州打工了快要1个月的时候，她生病了，
白天我照顾他，晚上我还要去上班。有一次我就是坚持不住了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，今天休息一晚上，我不去上班了，因为我太累了。他就不同意，说我会把工作给弄丢了。他不是来找你回家带孩子吗？他后来就是没同意，他跟我说，我跟你在外面打工可以，我现在就是不想回家带孩子了。就等于其实你去找老婆回家陪孩子，结果你也被他说服了，两人一起留在兰州，准备打工赚钱，过这种生活了，就孩子留守儿童了呗，爷爷奶奶看着，是这样吧？对，是的。那这种日子后来呢？隔天我就跟他说，你赶紧去上班吧，你不去上班，把压力都丢到我一个人的肩上的话，我受不了。然后他去找个工作的话，他反而把仅剩下的600块钱给花掉了。那我当时也是为了替你着想，我想的是，我去买个彩票，如果是中一点的话，还能维持一下呢。然后后面到的话，我就得跟他吵完架了以后，我一气之下，我就是直接来湖南这边了。然后我就是把聊天方式啊全部就给他删除了，我就是再也不想去联系他了。那时候就不跟他过了，对，也不管孩子了。那时候就是也是那么想的。给生活费吗？就没给过。看过吗？看过一回，然后就没看过。那你这去湖南多长时间了？去了2年。你呢？你在哪儿啊？我还是在兰州那边，我就是时不时的回家看一下孩子。如果说孩子生病的话，我也就回家照顾一下。你在兰州那边干嘛？打工。哎，我老婆在的时候我不打工，我买彩票玩。我老婆去湖南了，我在兰州，我能打工。你俩玩过家家呢，我的天啊！然后呢，小伙子？然后我就有一天，我就在某一个平台上刷到他了。然后我就给他发了私信的，他先是不想跟我见面的，然后给我说你改了没？我肯定改呀。然后他跟我说的是，那改的话你要拿什么保障呢？然后我就给他说，那我给你写一个保证书行不行？写了一个保证书是吧？啊，有保证书是吧？带来了是吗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就这么一句话。我保证以后再也不强迫你回家。父母没生病的话，咱们就一直在外面打工。他那时候跟我说的是，他现在就是不想回家，偶尔回家看看孩子可以，但是就是一直不想在我家待着。我说可以，那我就写一个这样的保证书嘛。这个保证书你觉得还可以？还可以，所以还可以的前提是这保证书连那孩子一句话都没提，就是你们俩一直在外头打工的意思，就是一直不管自家娃。是管，但是就是的，就是一直不回家嘛。对，一直不回家。但是那孩子怎么办？孩子的话就是我爸妈管，我就是每个月给我爸妈抚养费。给多少钱？1个月就2000，在我们那边老家就2000的话就差不多了。哎，我以为他这保证书，保证的是我过去那些毛病都改。对，我不跟什么女生发微信，什么抱着拍照片我对你要好，我对咱孩子好。他保证了一个，不要求你回老家。张块惹草那些人也是给我保证了，也是给我发信息说过了，说他再也不会做那些了，让我放心的跟他过日子。说着呢，那都做到了吗？做到了。到了湖南那边以后，2个人一起上班，上班了以后，有一次我婆婆打电话过来说让我们一起回去养一下他们。我婆婆受伤了，就是我爸给我打电话啊，说我妈生病了，就是让我们俩一起回来帮忙照顾一下我妈。也有这个记录是吗？电话还是语音的记录是吗？啊，是有。那我们看看说了什么啊？是有的。孩子挺想你们的，你们就回来吧。既然你喜欢他，我也勉强的让他进这个家门，但是咱们得就说好了，他要是想进这个家门，就必须得好好照顾这个家，照顾我和你爸，农活也必须得扛起来，弟弟妹妹也要照顾好。长嫂入门就得拿出长嫂的样子来。现在我自己也在犹豫，我要不要回去。第一点就是我也是太想孩子了，第二点就是我想到以前他跟他妈对我的各种都不好。所以其实你们现在的问题是，这次复合，你的丈夫是希望你能跟他一起回老家的，是吧，小伙子？对，我是希望他跟我回家帮我照顾一下我妈。等我妈好了，我可以再带她一起出来打工的。最近母亲生病了，对。但你知道你媳妇儿现在为啥流泪，为啥那么犹豫，或者说她干脆就不想回去吗？我理解。理解啥？你说说啊，你说给她听啊。以前呢，我不知道我妈会那样对她，因为我前面我就已经跟我妈说过了，我妈当时给我说的是可以，同意了。你不知道你母亲当年一直多次的，即便你劝说了之后，她依然说这是个二婚女，对她不好。
对吧？对，我那你不知道这次你就能做主，你妈就从此改变了，尊重这个儿媳妇了。我也跟我妈说了，如果说她这次要是不同意的话，我就带孩子出来，带他们两个一起在外面打工嘛。那你老公这态度不是挺好的吗，姑娘？你这为啥还一直抹眼泪啊？就是的，也是害怕我婆婆不会听她的话。你听到那个婆婆说的话了吗？听到了。啊，就是谅解你之后啊，需要你做出保证了，你得去照顾婆婆公公，照顾弟弟妹妹，这个家里都得你操办起来，这个你能接受吗？你还得干活。他承受不了。还干活是吧？对，还得干农活。干农活，对，这些你能接受吗？如果说我婆婆接受我的情况下，我能接受。哦，就是只要婆婆不再提二婚的事儿，对，这些你都心甘情愿的去做。对。你看，其实现在是个好的沟通的开始，对吧？你说只要婆婆尊重我，我愿意长嫂如母，伺候公婆。老公也说了，如果我妈妈做不到尊重你，我承诺我带着你和孩子，咱就走出去。对，这不挺好的一个沟通的开始吗？你为啥还这么难过呢？这事儿不难呀。如果一旦婆婆没有兑现她的承诺，你都做到这些了啊，她还那个不尊重你，你再走啊。所以你现在点是什么呢？她现在的点应该就是犹豫，要不要回去。我问问这对夫妻啊，比你们家事儿好像还大，是吧？你们还都养着2个孩子，都不管钱给的多少，这彻底就几年不回来。你说现在这姑娘应该跟着回去吗？我认为她作为一个母亲，为了孩子，我觉得她应该回去，因为她是一个母亲，她有这个责任，她有这个担当，她有这个义务。但是如果要是照顾婆婆呢，其实她也应该的。但是又家里有2个弟弟，不是这婆婆说她二婚女，换你干吗？换成是我绝对不干。如果我要是说的要求我要回去了，我自己的老公必须得听我的，家里的人如果需要我照顾，公婆也得听我的。因为家里需要我照顾啊，家里的地需要我管，需要我种，挨累需要我去，还有弟弟妹妹也得需要我去管，所以我是家里的主人，所以这家里的一切必须得由我来管，还有所有的收入也必须得交到我的手里。这思路不错哎。对，因为你要管你这个全家，管你这个全家所有的任务都是你的。那照顾一家人4、5口人，作为一个女人在种地特别难。完了之后，家里钱还得归老人说的算，买东西还得听老人的，凭什么？为什么呀？我为什么我嫁给你一个男人，我听你全家的人的话呀？为什么我花钱我还不仗义？所以呢，如果要是我为了我儿子我回去，为了丈夫回去，但是我绝对不会去听你全家人的话。哎，小伙子，这大姐说的同意吗？你回去让人家出力了，那权也得给人家。全家的钱都交媳妇儿，做得到吗？这个可以。你相信他吗？半信半疑吧。如果你是我家的妹妹啊，我会这么劝她，不要相信这个男人说的任何鬼话。在一起的时候满嘴跑火车，然后要出卖自己的色相去陪女客户，还得把人家送到酒店去。完了，你发现这种暧昧的聊天，所有的东西都是他对你不好的事实。那你第一次去了他们家，你所有的他整个家庭环境对你的一些身心上的一些迫害，也是不争的事实。你不要去一地的碎玻璃渣里面找糖吃，你会硌着手的。但是有一点就是，你自己的孩子，你一定要做一个称职有责任的母亲。我整场听下来，觉得你是一个完全没有责任心的恋爱脑。你过往的所有的付出的代价，咱们就算了，因为是你自己选的。你选了这么个人，你选了一个他这样的家庭。你刚刚也听到了他妈妈的那一段话，下面你老公毫不犹豫地说：“我知道了，好，妈，感叹号。”他没有任何的为你争取。现在就是想要把你哄回去，继续当你的免费劳动力。如果我是你的姐姐，或者是我自己的孩子，不可能再让你回去受这份罪的。图啥呢？凭啥呢？为啥呢？这个男人救过你的命吗？这你能不能稍微自尊自爱一点，宝贝儿？知道。还有一点就是，你一定要知道自己的人生最想要的是什么。你一开始最想要爱情，他不是，绝不是良人。后来你想要孩子，完了现在后来孩子你也不要了。你到底想要啥呀？我告诉你，你想要什么？从现在开始，你要一个独立体面的人生。你首先要做好你自己生而为人的责任，你自己的社会价值。我才25岁，未来我的世界里就只有干农活、照顾弟弟妹妹、侍奉公公婆婆，然后你所有的努力到最后，他们家的耻就是他妈的一句话。而且你要想，就是你永远是他们家那个外来媳妇儿，你怎么样你都改变不了你二婚的事实。别回去了啊，听我的。我是认为你可以回去感受一下这样的生活。人没有完美的，
你现在还年纪小，我希望你通过这件事情能让自己成长起来，因为你这个人没有责任心，没有责任感。我希望你能回去感受一下你各种各样的责任，包括对你公婆的，包括对你孩子的，包括作为老婆的责任。我希望你能感受一下这个，通过这个事情能让自己成熟。如果说你当时觉得你实在受不了，你可以把这个家很好的安排一下，你再带着孩子和老公出来都 OK 的。但是我希望你能回去感受一下，这种责任是你这2年、这几年你丢失的。我希望你通过这个事能让自己成熟，也祝你们幸福。从头到尾听来，我都觉得，就内心我是很痛的哈。就是2个年轻人这么年轻，然后对自己、对孩子、对父母、对生命毫无敬畏之心，毫无责任而言。一个年轻的母亲怎么能因为跟婆婆怄气，就不要孩子，看也不看一眼，问也不问一句？我都觉得你们俩不是说咱夫妻感情怎么样，爱情要不要继续，日子要不要该怎么过，是先问问内心，我们怎么看待生命和人生。姑娘，你是个挺狠的人，你发现没？我老公都不想要这个孩子，我就一股狠劲儿，我就是要。当然，这个母亲我觉得这是母性天性，我就要完了，我管他不管不顾，我就是这样了。然后一句二婚说的我不好听，我又不管不顾，你真的是跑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把这股狠劲儿用来善待生活、善待生命，你还说不定做出一番成就呢。咱就没黑没白把这股狠劲儿用来成长，用来赚钱，用来陪孩子、养育自己的儿子，你是可以成为一个好母亲的。所以我觉得今天啊来得挺好的。你如果今天能够警醒到，我作为一个女性，作为一个母亲，从此我人生的职责和我人生的信条是什么？我觉得你还有可能人生以后会不错的。回不回婆家都不重要，重要是从今天开始认清生活。好，知道了。我倒是觉得啊，如果你真想还跟这个男人咱一起抚育孩子，一起把这个小日子凑合过起来，你回去，因为他不是说了吗？你婆婆现在生病了，你就在生病的这一个阶段缓和一下婆媳的矛盾，多做一点。老人哪怕唠叨一下，咱左耳朵进右耳朵出。婆婆身体好了，咱这份孝心尽完了，麻溜走。你有这股狠劲儿，你带着儿走啊。这老公不是天涯海角追着你吗？你就把家撑起来，带着这个不太靠谱的老公一起成长。小伙子，我跟你说，你别稀里哈啦上场，你也是，哎呀，你老婆都这样了，你还嘻嘻哈哈的，还什么都不当回事儿，你是真不把生活当回事儿。他是真狠，你是真不当回事儿。你都为人父了，你父母也年纪越来越大了，他们也会生病的，你不扛起来谁扛啊？所以啊，既然决定来到这儿，还想堂堂正正做个父亲，做个男人，做个丈夫，从今天开始立起来，该负的责任负起来，该改的毛病改掉，好好做人，好好做事儿，未来还大有可期。你们是有很多美好的未来可以期待的，知道吗？咱不是40、50岁了，炒的一锅粥，那离了算了，美好生活还没开始呢，奔着美好去吧，行不？行。跟无情的人别聊情，二位无情，咱们就聊得失吧。问一下啊，小马，你的本来面目你知道，她愿意嫁给你，这还不得着吧？但凡当初没那么糊涂的嫁你，这已经嫁了，儿子已经生了，这是不是得失？是。得嘞，这不就开心了吗？别聊情啊，别跟我聊情，你们二位千万别糟蹋这字儿。然后另外一个，问一下这个沈女士啊，谁伤害你了？我婆婆。她现在跟你说了，以后我不提你二婚的事儿了，你婆婆说过吗？我婆婆没说过。好嘞，咱们聊得失，是不是让你婆婆做个保证？就是因为你的丈夫跟你做的所有的保证，如果你信的话，我肯定不拦着，对吧？比如说他跟你保证过以后会对你好，然后他跟你保证过以后会求上进，想想那600块钱那彩票，想想他那个酒店门口喝多了那女客户，想想他抱着人拍那照片，反正你要是愿意信他你就信。但是是不是得你的婆婆跟你说一声，我以后不再跟你说二婚的事儿了？你能让你妈妈跟她说一声吗？以后别再因为二婚这事儿挤得人家了。这个我可以跟我妈说说。我觉着你应该珍惜现在你这妻子，因为好多机会不会再有二次。
所以去做自己妈妈工作。还有刚才有一个说咱们家钱归他管，你能做主？可以做主。我认为你还是让你爸爸妈妈表个态吧，就别张口就来，过日子不能张口就来。你还能做主？当年我对爱情忠贞呢，他信了，后来呢？所以咱们别聊情，咱们就聊得失。要回去，要让他的妈妈跟你说，以后我不再因为你是二婚，就在你面前去贬低你了。要让他妈妈跟你说，不是他妈妈跟他儿子说一声，我勉强能接受他进咱家门。他儿子说好嘞，扭过头来就让你回家，好吗？知道了。哎，我还真是不知道给你们什么建议，但是我先弄清楚几个事儿，我才能想清楚到底怎么往下你们走是最好的。你们现在在一起吗？都在湖南，还是一个在兰州，一个在湖南？现在两个都在湖南。在一起多久了？现在一起有大半年了。大半年了。对。你这次想让他回去的目的是什么？想让他帮我照顾一下我妈。你说听见了吗？他听见了。再次和你在一起，并且现在想让你回家，不是未来说我们一起好好过日子，解决那些矛盾，而是想让你照顾他的母亲。你现在为什么纠结？是因为孩子。不是他。不是你们俩之间感情，是因为孩子，因为你后悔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我知道怎么给你建议了。回去把孩子接出来，你们两个人在外面带着孩子工作生活，弥补你作为妈妈的缺失和错误。知道。老公啊，我告诉你，你还有一个弟弟妹妹，可以照顾你的母亲。母亲现在身患何病啊？就是前一段时间摔了腿。哦，生活不能自理了。对，然后现在就是我姐。您的父亲可以照顾他吗？我的父亲可以照顾他，但是我现在现在的话就是让我姐。你回去能照顾他吗？我不相信，你回去能照顾你的母亲，所以才拉着他回去照顾你母亲，对吗？对。你不孝啊！先让老公去谈，哎，能不能答应？因为这都画一个大大的问号呢。能答应回去见识不好带着孩子走。至于他能不能跟你走，要看他的。今天这两对夫妻啊，你们稍做一下思考，还是以感情为基础去思考。我们真的如果夫妻情分还在，我觉得怎么都能商量出来一个共同生活的方法，怎么孝顺老人，怎么照顾孩子。如果夫妻情分不在，那真的不如说我们各自去自己成长，自己负责，自己过好自己的人生。所以你们考虑一下吧，好吗？请我们两组夫妻都回到我们的转门后边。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如果想收看我们节目完整视频呢，还可以通过登录优酷视频、腾讯视频来收看完整的节目内容。真的，他们考虑考虑，真的有情，咱慢慢商量。尤其第二对才20多岁，咱是换一个人不好啊？也是。我们看看第一对夫妻他们怎么考虑的吧。来，请开门。没有。跟我想的一样，就听完第二对小夫妻的生活，更不愿意过了。他们不是我的理解是一个坚决不服软，我该怎么样怎么样；另外一个实在受不住了。我认为他们的婚早在4年前就真离了，真离了，只是女的还就负的没必要是吧？对，这个妻子还在，还有一些幻想，这位女士还在幻想当中。我觉得就像刚才这妻子说的，对吧？就是生活主动权掌握在自己手里，过不下去。哎，行吧，我倒觉得4年都浪费。小夫妻能出来是吗？能出来。咱看看小夫妻的选择吧。来，请开门。别出来啊！哎呀，你看，行吧。对，他应该出来，让他们历练一下。你俩怎么着？你们达成什么一致了？回去不回去啊？到底？回去。哦，回去。这姑娘其实挺有主见的，就是先回去照顾婆婆一段时间，然后就是，把婆媳关系也缓和一下，就出来打工。这姑娘其实还是挺有主见的。对，我觉得呀，咱不要逞一时之气，也不要逞一时之能，日子得慢慢过，而且要心平气和的过。毕竟咱们为人父母了，是吧？以后别再赌气说走就走，不管孩子了，这个能做到吧？能做得到。以后能多想想自己妻子的。他的感受，给他一个舒服的、对、可信任的生活环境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像个男人一样扛起来。日子很长，慢慢过。先抱一下呗。
谢谢。一起成长啊！回去好好带孩子，再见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我觉得有时候这个时间其实真的是良药，就是太年轻了，其实很多事情都不懂，给他们一些时间去成长，也许会从错误的这个过去的选择当中啊，找到新的这种人生的方向和选择。也许这是一个好事儿。是的，好吧，让他们慢慢去过日子吧啊。那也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，我们下次爱情保卫战再见。